就这么一瞬间，感觉凤凰传奇会一直火下去。凤凰传奇的常州演唱会，有一对情侣粉丝辛苦抢了1个月的票，最后到了现场才得知自己抢到的是柱子票。别人抬头就能看到粉丝，而他们抬头就是柱子。然而事后粉丝要维权的时候，主办方却置之不理。当粉丝觉得希望渺茫时，凤凰传奇主唱玲花却站出来为粉丝发声。她深知抢票不易，知道他们在这之前的所有期待，更理解他们看到柱子时的失望，还承诺粉丝自己将会向主办方讨要说法。为了安抚粉丝，还给他们留了2张5月初鸟巢的那场票，弥补他们没有听成演唱会的遗憾。其实在这之前，玲花知道发声会得罪大麦，会让之前也买到柱子票的粉丝心里不平衡，甚至还会让其他歌手陷入两难的境地，但他还是选择做敢说真话的第一人。其实在这之前，他们已经很久没有举办过演唱会了，甚至在参加综艺的时候还在感慨自己没有粉丝，也接不到商演。然而第一站常州却让他们万分意外，台下的不是50多岁的广场舞大军，而是20出点头的年轻一代。尤其看到台下的万人合唱，整齐划一的女旋风，台上的玲花都忍不住热泪盈眶。于是在演唱会临近结束的时候，玲花和曾毅从左到右依次鞠躬，为在场的观众送去最诚挚的感谢。之前总有人说凤凰传奇土，喜欢听韩流，然而如今却一举成为主流。最年轻的一代每听起前奏都会忍不住开口吟唱。当国民文化开始自信，就不再土味，而是潮流。现在很多歌曲开头都是半死不活，抑郁感拉满，而凤凰传奇的歌开头即高潮，让听到的人心中都充满力量，一开口就是国泰民安。其实和他们这样的音乐组合有很多，但都因为分赃不均而分道扬镳。之前还有人觉得曾毅歌词少，分账的时候应该少分，然而主唱玲花却一直坚持55分账。虽然曾毅歌词不多，但是在玲花唱错的时候，他却能及时的救场。曾毅也用自身实力证明，划水可以，但是不能真的水。相信之后的凤凰传奇会比现在还要让人惊喜。广东最高端的运动会，当属房东们的赛龙舟。广东1年1度的划龙舟比赛又要开始了。参赛标准简单粗暴，家里最起码得有10套房，通过验资的房东才能获得参赛资格。有房东为此捐款20万，也只能混个在岸边发矿泉水的资格。参赛选手身价普遍都是1000万，身价几百万的房东只能在岸边喊加油。在广东，开奔驰宝马的不一定是大哥，但能站在龙舟龙头上的才是王者。做生意亏了几百万，家里人会安慰你，大不了从头再来。但是划龙舟输了，家里人会罚你跪1天祠堂。所以早在1个月前开始，房东们就开始苦练传技，因为已经输给隔壁村2年了，今年铁了心要赢。每天晚上都能看到他们在江面上努力的身影。肯定会有人好奇，房东晚上这么扰民，难道就不怕被人举报吗？冷知识，能在这片区域划的岸边的房子都是人家自己的，而且岸边喊加油的也不是别人，正是房东的租客们。因为房东承诺他们，如果划龙舟获得第1名，就会减少租金，甚至还有的房东让租客请假来为自己加油，并承诺误工费他出，最后赢了还能免1半的租金。正所谓几家欢喜几家愁，去年租客的房东输了，一气之下每个月涨了200块房租，原因是他们帆船的时候看到租客在岸上笑，所以即便刮风下雨也要为了自己的租金站在岸边加油助威。一场龙舟比赛下来，耗资1000万都是正常操作，有的房东船桨都要价值上万块。肯定会有人好奇，房东这么拼命，比赛奖金一定很高吧？你还真说错了，比赛第1名可能只奖励3万块，所以多少钱无所谓，重要的是争个第1。之前有个村划龙舟比赛赢了，为了庆祝这光辉的一刻，村里富豪斥巨资摆了800桌宴席，毕竟能用钱解决的问题都算不上是问题。不过也有网友建议，可以让租客们帮房东参赛，如果比赛胜利，就减免他们3个月的租金。到时候你就看吧，人类的极限绝对超乎你想象。印象中的划龙舟是为了纪念屈原，而广东却是为了抢救屈原，忽然就对五仁月饼产生了敬畏之情。事情起因是一个中国小伙在开线上会议的时候，声情并茂地给英国同事介绍咱们的五仁月饼，而且还说下次回英国的时候要带去一些给他们品尝。然后大家一起认真研究了一下配料表，发现这个月饼根本吃不了一点，因为里面的每种配料都会引起某位同事过敏。1盒月饼下去，办公室将无一人生还。这
也就意味着第3次世界大战只需要一个5仁月饼就能横扫欧洲。之前还有德国留学生去做过敏原检测，结果全都不过敏，这让负责检测的医生护士都惊呆了。因为在欧洲，几乎每个人都有专属于自己的过敏源。然而中国人之所以如此，并不是因为体质非同常人，而是中国人有自己的脱敏方式。网友表示自己对核桃花生过敏，小时候吃过一次5仁月饼，舌头和牙龈疼得不行，哭了半天，却一度以为月饼会咬人。而中国人对过敏的理解是，只有身上起疹子了才会相信自己对这玩意儿过敏，轻微过敏导致的皮肤发红都不算在过敏的范围里。经常会听到有人乳糖不耐受，但即便知道自己不适合，依然会继续喝，因为从另一方面来看，牛奶就是健康又营养的泻药。而且早在明朝开始就从国外传入花生和一些坚果，并且大面积种植。其实当时很多人吃了都会过敏，但是过敏严重的在古代都死完了，所以现在我们都是基因进化后脱敏强者的后代。在先祖看来，根本没有过敏源这一说，如果你误食吃死了，只能说你这个人太弱。都知道人在困的时候喝咖啡能够提神醒脑，但是也有人喝完咖啡会越来越困，其实不是因为你喝的咖啡不纯，而是因为你对咖啡过敏。还有一种就是吃完水果后嘴会出现发麻的情况，也不是水果没长熟，而是赤裸裸的过敏现象。还有哈密瓜喉咙痛，火龙果有洗衣粉味，都是自身的过敏源在作祟。很多人在吃完爆辣的食物后会不停打喷嚏或者拉肚子，也不是因为食物太辣了，而是对辣椒过敏。一生要强的中国人，如果对喜欢的东西过敏，就会坚持一直吃，直到等来脱敏的那一天。